Hello， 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脑补君。各国的火星探索如今正在紧锣密鼓地进行着。就在脑补君搜寻相关资料时，发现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主张。主张中关于火星人的结论是，他们可能躲藏在火星表面以下深深的岩浆管道内。这个说法在今年二月份在美国德克萨斯州举行的第三次行星星际会议上提出来的。菲利普斯·兰德称，火星存在的生命最有可能在火星地下的岩浆管道内。所谓的岩浆管道是什么？它能支持生命运作吗？岩浆管道就是地表下熔岩流动的管道，也称熔岩管道。火山喷发时，熔岩将从熔岩管道内通向地面，并且冲破薄薄的地表岩层覆盖，形成大喷发。等到火山喷发平息后，熔岩管道内的岩浆可能会退去，剩下一个巨大的空洞管道。这种管道有垂直走向，也有水平走向。比如在夏威夷的基拉韦厄火山周围，就发现有水平向下的熔岩管道。这是从火山口喷出后流向大海的过程中，由于表面岩层硬化，而熔岩从岩层下流动所留下的。这些管道有的很长，有的因为植被的覆盖已经塌陷。已经塌陷的熔岩管道，据地质学家测算，最大的熔岩管道可达14到15米，它的长度可以非常长。比如茂纳洛亚火山，从火山口到入海口的距离长达50千米，而泰德峰的熔岩管道也达到了18千米。内部结构错综复杂，世界上最长的熔岩管道卡祖穆拉，它长达60多公里，有些地方如地铁隧道大小。除了地球外，月球上也发现过熔岩管道，因为在月球形成早期也曾有过火山活动，各国的月球基地都有建立在熔岩管道内的计划，因为隐藏在月表以下，避免微陨石和宇宙射线轰击，更容易保暖，简单改造即可使用，节省开支等多项优势。其实关于火星熔岩管道内存在生命的设想，是科学家根据月球的熔岩管道进行推理得到的。在2016年，美国宇航局的两个重力回溯以及内部结构实验室探测器所收集的一份分析资料表明，月球上有许多疑似熔岩管道的洞穴状结构，这些洞穴结构为生命的存在搭建了避风港，同样也可以容纳各个国家的宇航员。太空环境与地球相比十分严苛，太阳辐射、银河宇宙射线以及时不时可能坠落的微小陨石都对宇航员或者外星文明带来极大的威胁。比如持续不断的电磁射线会损害我们的细胞和 DNA， 对我们的健康造成可怕的后果。因此科学家们推测，如果火星或者月球上存在生命，那么这些生命必然存在于这些能够遮挡宇宙射线以及陨石雨的熔岩管道中。科学家们一直在月球表面的阴暗处搜寻熔岩管道存在的迹象，并且在月球上已经被确认可能是天窗的坑洞 GRAIL 的观察数据表明，其中两个坑洞可能与熔岩管道相连，而其中一个位于马利厄斯丘陵地区，他们发现了至少10个可能是熔岩管道的信号，有些甚至有1.6千米宽，蜿蜒盘旋近100千米，那里可能还存在更多的熔岩管道，不过因为太小而无法被 GRAIL 观测到。同样，科学家们在火星上也找到了熔岩管道的线索。在2016年发表于华盛顿科学院学报上的一项新研究中，一组研究人员已经确定了一处能避免太空射线直射的场所，位于火星南半球的海拉斯平原的熔岩管道，疑似熔岩管道的 Fallows 火山口。火星比月球要大得多，直径为6779千米，而且火星上曾经有过剧烈的火山活动，因此火星留下大量的熔岩管道是非常自然的事情。2007年5月5号， NASA 的火星轨道勘测器携带的高清晰度相机就拍摄到了火星表面一个尺寸为150米乘157米的黑色区域。据 NASA 科学家分析，这非常有可能就是火星上巨大火山活动后留下的熔岩管道。在熔岩管道深处可能会存在水冰，
因为在黑暗无边的管道内，温度是极低的，水分子慢慢在此积累，形成水冰非常有可能。水星和月球南北极的水冰可能就是这样的条件下形成的。有可能的情况下，这样形成的水冰量可能还很大，但就熔岩管道的天然条件而言，可能难以支撑生命，因为它没有液态水的条件。如果火星地层深处的热量条件下，那么水可能会因为火星极低的大气压而很快沸腾蒸发而消失。火星上有没有可能诞生过生命？现代火星的条件要诞生生命，那简直就难比登天，但远古火星并不是这样的条件。科学家称，火星形成后可能在超过11年的时间内都非常宜居。假如火星生命从这11年的时间内发展到了相当发达的文明，建立了小型生态系统，那么他们在火星条件恶劣后及早准备，逐渐迁居火星地下，比如上文所说的熔岩管道内，则是完全有可能的。凭良心说，即使是人类的科技水平仍然还没有彻底突破小型生态的自循环技术，比如此前投入了大量资源建造的生物圈一号和二号均以失败告终，人类还是无法搞定在小范围内独立的生态。当然在人类的干预下，这种生态还是可以保持的。另外需要突破的还有一个能源问题，核裂变技术可以让人类支撑超过3000年无需担忧能源枯竭，因为在地下难以用化石燃料，但火星从恶劣条件到现在已经远超3000年，而是31年，所以他们突破的不只是核裂变，而是核聚变。简单的说，假如火星人突破了核聚变，估计他们早就移民到地球了，还待在火星那满目疮痍的地方干啥呢？我们就是火星人，降落地球时飞船坠毁了，技术资料全部遗失了，好像又开始新一轮讨论循环了。11年可能不足以让火星诞生高等文明，生命初期的发展是非常缓慢的。比如地球生命从38亿年前就诞生了，但一直到12亿年前才诞生多细胞，到6亿年前才寒武纪生命大爆发，3000多万年前才出现灵长类。除非火星人开挂了，他们用几亿年就发展到高等文明了，那么他们也不可能住在熔岩管道内，早就移民走了。不过有一个可能倒也不能忽略，假如11年的时间让火星诞生了生命，而有些生命则在早期误入了熔岩管道，后来火星大气消失，温度降低，成了大冰箱模式，一直保存到现在，这种可能性还是存在的。不过至于火星上到底存不存在生命，也许只有当咱们人类登上火星后才能打开这个谜题。好了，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关于视频内容你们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到视频下方留言哦。